Hello， 大家好，我是不是闷。首先要跟大家说新年快乐，2019年了，耶、yeah, ！我们又活了一年。哎，有没有感觉到我丧丧的正能量？今天是2019年的第一个视频，那我们聊点什么呢？当然是聊2018年了，毕竟2019年还没有什么可聊的。那今天视频的主题呢，就是在2018年里面我最喜欢的那些笔，当然不包括钢笔，因为钢笔已经做过最爱的视频了。今天要讲的内容还挺多的，所以咱们赶紧进入正题。那首先呢，我想跟大家分享最多人平时最常使用的那一类笔，就是中性笔啊、宝珠笔、签字笔这一类的笔。首先我拿出来的这个系列呢，是在我这一年的视频里面一次没有出现过的。我知道，因为我有一点小小的心理在作祟，就是真的非常喜欢，喜欢到我想把它们藏起来。但是年度盘点嘛，就是不拿出来说不过去了。这三支笔来自同一个品牌，大家一点都不陌生的一个日本品牌樱花。但是呢，这三款是樱花的一个比较不同的一个系列，它是叫 Sakura Craft Lab， 这是它的一号作品，二号跟三号。这个一号呢，在网上其实挺火的，而且是获过奖的作品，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我买的是这个绿色的，然后其他位置都是黄铜材质的，所以这个笔是挺有分量。它其实还有别的颜色，有棕色、红色、蓝色什么的，不知道有没有说全，大家可以去网上搜一搜看。这个笔真的太好看了，讲真是它出的这三个作品里面我最喜欢的一个。这个绿色真的好看，然后呢，它是转动这个上面的这个地方出笔芯的，就是所有出笔芯的方式里面，其实我是最喜欢旋转出芯的，这种方式是最不容易不小心就把笔芯弄出来的这一种。然后它这里有一个笔夹，有一点流线型。非常美，其实它里面的笔芯呢是这个样子的，是这种。我的这个是绿色的笔杆，写出来的颜色是非常深非常深的绿色，其实你乍一看会以为是黑色，其实并不是。那如果你买的是蓝色的笔杆，就是深蓝色，如果是红色的笔杆，就写出来是深红色，应该是这个样子的。这个笔写字非常非常的顺滑，那同样因为它是黄铜的笔杆，所以你经过你长时间使用，它也会有那种氧化的效果什么的。如果是喜欢这种效果的同学，那你真的要考虑入一支这个笔。樱花这个品牌一直给我的感觉是性价比非常高的那种文具，但是这个系列其实价位是有一点贵的，但是我个人是认为物有所值，因为它从做工到质感到使用各个方面，我觉得真的是非常厉害非常棒。这个笔夹是单独买的，不是笔上面带的哦，你可以不要这个笔夹的。这个二号系列出了非常多种颜色，我这里的是一个浅浅的那种冰蓝色，这支笔呢就相对于一号来说要轻很多，它整个笔身好像外面有一层这种有一点磨砂有点透亮的这样一个包裹层的那个感觉，我觉得看起来也非常的舒服，整个设计也是非常简洁的那种感觉，又现代，很喜欢。它同样也是旋转上面这个头的地方出笔芯这样子，这支笔呢写出来就是黑色。综合这三支笔来看，论纯书写的感受，我其实最喜欢二号，二号是最便宜的一支，二号就是整个笔杆的重量会稍微轻一点，如果你是大量书写的话也不会觉得手很累，整个使用起来就是感觉非常顺手。但是它的外观上来看呢，我个人是觉得没有一号和三号来的那么是那么高级那个定位的那个感觉吧。这支三号是这三根里面最贵的一支，也是最矮胖的一个造型，其实三号出来也没有很久，它这个三号就是黄铜色和银色两个版本而已。它的出芯方式呢一样，也是旋转这个尾巴这里出芯，也没有什么流线的线条，就是直直的这个样子，有它自己的那种设计上的味道。这支笔写出来的笔芯比较粗，比前两支笔写出来的字迹都要粗一些，所以可能更像一支真的是用来签字的那种签字笔。那里面的笔芯呢，其实这个样子很短的一支小小的笔芯。我觉得这支笔未必会适合所有人，但是如果你也像我一样是喜欢这个系列的设计的这种感觉的笔的朋友的话，我也建议你去入一支这个笔。总的来讲，就像我前面讲的，这三支笔是我今年真的是心尖尖上的一个系列，喜欢到一直把它们藏着就没有拿出来跟大家分享。但是最终呢，在这个年度盘点里面就觉得不能再藏着掖着了，所以就在这里想要一口气跟大家分享这个系列。所以这是我今天想要提到的最爱的笔里面的第一个系列，就是来自樱花的 Craft Lab 系列。好，我们继续讲中性笔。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第二个超爱超爱的中性笔的系列，就是来自派通的 Energel 系列。说真的，我觉得这个系列在我心目中是非常 underrated， 东西做得非常非常好，但是它的讨论度它的火爆程度好像没有到它该得到的那么高，所以我真的觉得有必要再次把这个系列拿出来跟大家好好的介绍一下。挺多视频里面都有用这些笔，都有跟大家介绍这些笔，还蛮多同学后来就也真的去根据我的介绍去尝试买了这些笔回来告诉我，真的觉得非常喜欢，是他们现在最喜欢的中性笔。我真的太开心了，就是你自己喜欢的东西别人用了之后也觉得非常非常棒那种感觉，真的就是为什么种草是一件让人上瘾的事情呢，就是这种成就感，你懂吧。就你现在看到我这里摆了四支笔，每支笔自己还有很多不同的颜色可以去选择。就先说这个好了，这个呢其实是它的一个限定款的外壳，光这个限定款的外壳也有其他的颜色。我这支是 0.5 的，写出来笔芯是黑色的，然后上面是蓝色的条纹，其实看起来比较小清新。但今天我不想在外壳上面多讲什么，因为它真正吸引我的最重要的那个点是它的书写感受真的太棒了。首先它的墨色非常非常的浓郁，就是你该是黑
黑色写出来就是实实在在的黑，黑的令人发指，就让我非常喜欢。第二，它的墨是速干的，所以写出来之后也不太需要花时间去等它的墨迹干，不太怕被手蹭糊掉，尤其是左撇子的同学。第三，就是它的书写顺滑到一个境界，但是我不知道这里要使用什么样的副词让大家去体会它顺滑到什么程度，什么热刀切黄油这种俗气的表达我是不屑于使用的。但至于它有多顺滑呢，你只能自己去试了。我亲爱的朋友们，我这里呢还有几支笔，它们都是 Energel 系列的笔芯，但是它们的外形就是外壳啦，或者说它的设计上有各种不同。比如说我这里的两支，一看呢就是比较大人一点，比较商务一点，你听听这个壳子就是比较重工一点的感觉，有没有觉得其实蛮有气质蛮好看的。它们本身呢都有不同的颜色可以去选，我这里就是一红一蓝了，自古红蓝出请填空，大家都懂的，大家都是满分的好学生。这个蓝色呢是拔盖式的，然后它是做了一个切面这样的设计，磨砂的感很喜欢。这个红色的也是有点哑光这种光泽的，然后它是旋转出芯的，我跟大家讲过了，我最喜欢旋转出芯的啊。对了，就是我从很早开始每个视频呢我都尽可能的帮大家去找了链接在视频下面，但是总有同学去问，就说明你没有看到我精心为你寻找的那些信息，那些链接什么的，我真的是哭出一个太平洋给你看，所以你一定要去看我下面总结的那些东西好不好。我的这支呢是一个五色的模块笔，它也有出各种不同颜色的这个笔杆，我喜欢它的这个笔杆设计的非常简洁，这个样子五色都是 Energel 的笔芯，就你自己去配颜色嘛，这种模块笔大家都很熟的。另外很逗的是它这个上面有一个孔是给你插那个耳机塞的，就是耳机防尘塞，不是有很多很多很搞笑的怎么样的设计，很好看的设计，你可以自己买来插在上面，就是有一点点 DIY 的一个小巧思小设计在里面。今年我喜欢的就是 Energel 系列的那个书写的那个体验，所以我这里有放四种不同的 Energel 系列的笔给大家看，先试这个最基本的这一款，你看一看你会不会喜欢，我觉得你一定会喜欢。第三个我想要跟大家推荐的，我今年非常喜欢的中性笔是来自斑马的这个 Mark On 系列的中性笔。大家都知道斑马有一款荧光笔真是火出宇宙，它叫做Mild Liner， 但是很多时候你会发现使用荧光笔呢跟中性笔搭配的时候那个字迹会糊掉，就让人非常的糟心，所以我就觉得这一套中性笔出的太是时候了。斑马的就是专门配合它这个荧光笔去使用的，比较不容易去糊掉你的字迹。我这里呢有 0.5 的也有 0.4 的，就是 0.5 的是最万用的，就最多人喜欢的是 0.5， 然后 0.4 呢比较适合喜欢细一点笔尖的同学，比如说我最近在写日程，我的手账本我就基本上都用的是这个系列的笔，因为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它跟荧光笔的配合，我只要觉得我这个地方可能要用到荧光笔呢，我就尽量的去用这套笔去写。它的外观应该跟萨拉萨系列是一样的，就是它有它自己的一个小设计这样，但是笔夹呀什么各个方面比例什么都是一样的，书写起来也非常顺，跟萨拉萨系列各种优点它都有，就是它是比较速干的，它是不太怕它的荧光笔去弄糊字迹的，感觉很多同学其实都用过这个系列，就是好用啊，所以当然会出现在今天的盘点里面了。我可不可以友情亲情这个给自己定制的笔这个一个单独的时间段呢，就是今年2018年呢对我来讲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我第一次出了产品，推出了有自己设计的一些小玩意儿，也非常感谢大家那么踊跃的去支持，真的是太感人了。其实我平时很克制自己不太去拍他们给他们露脸机会，因为这支笔真的是卖得太快了，就是一下子就没有了，就不太敢拿出来惹大家。两支笔上面都有我画的这个跟大家打招呼的灵巧的小手和一个 hello 这个单词，就非常顺滑非常好用的两个系列，所以我也觉得不需要多费口舌了。之所以要拿这两支笔出来呢，就是真的是觉得对自己非常有意义，所以既然是盘点嘛，就把它们拿出来再溜一下。最后的最后是2018年里面我最喜欢的白色高光笔。其实在有一点久以前我是做过一个高光笔哪家强的这样一个对比的测评的视频的，如果感兴趣的同学你可以去看看那个视频，里面有更多白色的高光笔的详细的测评。那么在2018年里面我使用的最多的仍然是这支来自三菱的这个比较粗的白色的高光笔。这支笔其实我已经用了好几支了，日常来讲如果没有需要画特别特别细的线条的话，我一定是首选就是拿这一支的。这一支的墨比较浓郁，然后你画在纸上白色是比较透是比较实的那种白色，它不会说很透的那种，它是比较显色的，所以这个也没有什么可多说的，用了好几年了。你日常写一些标题，包括你在画画的时候去上高光去点缀一下，这个笔是非常非常好用的。所以如果你再找一支白色的高光笔的话，我会非常建议我手上的这一支啦。OK， 以上这一些呢就是我今天想要在视频里面跟大家分享的，在2018年里面我用的最多的最喜欢的那些中性笔们。讲真的，2018年对于我来讲有很大的一个变化，就是我使用中性笔的时间快速的增多，因为以前刚入坑的头两年可能基本上都在使用钢笔，也对这方面的文具有了更深刻的了解，也觉得非常多长草的设计很精良的这些中性笔可以拿出来跟大家分享。所以嘞，今天的视频里面要聊的就是如上这几位，希望大家喜欢今天视频。其实这个视频本来是想说盘点除了钢笔以外所有
有二零一八年里面喜欢的笔的，可是后来数一数发现要讲的东西太多了，所以我其实把整个视频都录完了，但是我把它分段出来编辑上传给大家看，就分主题，所以今天这个视频就专门是讲中性笔的，后面我会很快再上传关于别的笔的一些盘点，所以如果感兴趣的话就一定要关注我，不要错过咯。好啦，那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希望大家在2019年里面继续书写愉快，拜拜。